早上不到7点，白云国际机场国际出发大厅就出现了几道亮丽的身影，他们就是广州恒大的太太团成员们。为了亲临亚冠现场给自己的丈夫加油助威，他们参加了由中国电信天翼带你去加油的活动。尽管不是第一次去客场助威，不过太太们都表示这一次很不一样。这次因为在韩国，所以感觉还就是没有去过这么远的客场，然后平时去客场也是就是比较少，然后还挺激动的。肯定希望他们能在首尔能拿下胜利。为了响应恒大俱乐部欲将客场变主场的号召，本次活动的组织方还邀请了朱广沪、陶伟和朱启征等组团名宿。不过最吸引眼球的还是泰坦团的成员们，正是张琳芃、郜林、孙翔、冯潇霆等恒大主力球员们的泰坦们都参加了这次助威活动。可以肯定的是，在比赛当天他们将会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加油的装备应该在那个客场有门外有的卖吧，我们准备在那里买一些统一的，然后主要是带上自己的嗓门去。